在哪里？日子过得怎么样？
买 BTO， 一条踏进棺材了哇 ！Oh my goodness！ 哎呀，我对你们听啊，歌这样慢，这样老土的，什么年代了？要听一听一些 happening 的歌吗？有没有？有 ！Music please。
心却一个路的味道，到底擦擦不香，依然是水擦擦吗？那是说好去我了吧，叫你看这个世界的方法，让心痛好的放个假，让你我不相信不相信，就在记忆里画一个叉，就在记忆里画一个叉。什么 pose？ 小心你的背啦！背，我们背对背吗？还用沉默在咆哮？爱情来不及变吗？才藏在繁华的玩笑。不是我们年代的吗？你听错了啦，这是我们的歌。哎呀，音乐就是音乐，管它是谁的年代，我们就一起唱吧。Travel Scientist， 哈哈，大家都叫我 Albert Einstein。神经病啊！哎，别走，别走，回来，回来！我一看你就知道你在找你的爱人。你怎么知道？哎，来，告诉观众你的故事吧。3年前，我的女友消失了。
我到现在还是找不到他，他的名字叫做 BB。 BB， 我还铅笔原子笔嘞，我管他叫什么名，我要全名好不好？好了好了， BB 的全名是司徒毕。司徒毕啊， OK， 来我帮你算一算，拿着。嘿嘿，我找到司徒毕了，可是呢，可是什么？没可是了，不管什么条件我都答应你，真的。什么条件？嗯，我先告诉你，穿越时空是会有代价的。好、okay. 哦，好，那我们走。啊，请教杜哥，这是什么地方啊？哎呀，欢迎来到1800年。我的 BB 到底在哪里？别着急，别着急，大家有听说过吗？我们在古代的时候能用歌曲来引出他的女友，就先让我们来听听这两首《发如雪》与《菊花台》和《年轮》吧。生一缕香，随风飘。
承认。
永恒，可惜从没人陪我演这剧就是个线索，可是哦，刚刚我算错了，这个是他女友的前世。可是别担心，我不会再错了，我们再来一次。这又是什么地方啊？欢迎来到1980年所谓的复古时代。来到这里，我有一个小小的任务要你完成。魔尾有什么任务啊？我需要你与这个时代合而一体。 Sorry， 听不懂，可以讲人话吗？我需要你付出你的真心，你的感受。还是听不懂。 OK 啦，好啦好啦，其实我是要你唱出你的心声啦。来说说几首这年代的歌曲。老实情歌，出境入境，忠孝东路走九遍，哎呦不错哦。好，那就让我们来看看你复古的那一面吧。前走
就苦了的舞曲，让我们又在一起，感觉好甜蜜。
Thank you.
收拾你的脸，有人走的匆忙，有人爱的甜美，谁会在意擦肩而过的心碎。小子蛮不错的嘛，哎，小子在哪？哎呀，终于我的任务完成了，我的比比到底在哪里啊？你的比比，听到这个名字就很厌倦，好不好？死徒币，死徒币哦，其实啊，我不要骗你啊，我又算错了。OK， 可是你千万要相信我。OK， 我不会再错了。嗯，我们走。让我猜猜，这是2018年吗？2018年，你怎么知道？哦，预感。啊，等下 music 停啊停。预感，这个人刚刚讲我是神经病，现在跟我讲预感，喊你可以 continue 了。怎么突然间有个寂寞又孤独的感觉呢？寂寞，孤独啊！哦，我懂了，你是不是觉得像被搁浅的寂寞先生呢？啊，什么意思啊？哎呀，其实我不懂啊，我跟 script 讲了啦，走。是你很抱歉的梦。
Thank you.
静凯静凯，来来来，你哦，刚刚不是跟我讲预感很强哦？嗯，对啊，因为你预感那么强，你会感应到在2018年有这个超级超级无敌无敌特别特别厉害跳的女子团。跳的女子团没有嘞，跳我也会跳啊，跳我跳给你看，来来来，拿拿拿。啊？什么？你们看啊，你们看，这个人刚刚讲我是神经病，现在谁在那边乒乒乓乓乓乓跳跳嘞？不要再跳了，不要再跳了，拿着。我刚刚讲跳是跳舞啦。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哇不要，哇塞，又跳了啦。我的 BB 到底在哪里啊？哎呦，你的 BB 啊，你的 BB 哦，那边那边，你看你看，我们找到了，走走走走走走。Thank you.
feel better when I'm dancing. Yeah, yeah. Better when I'm dancing. Yeah, yeah.记得了吗？你怎么消失了三年啊？三年？不是你消失吗？怎么我消失？嘿嘿嘿，你们其实不用吵了。其实是哦，我在三年前做实验的时候出了一点点的差错。司徒比啊，他才会在我们准备啊，他会在2197年11月7:59。啊，2197年啊，被打入另一个时空。嘿嘿 ，sorry 啊。那，你愿意跟我一起回去吗？我不愿意耶，因为我在这里已经有爱的人了。而且经过这么多年，经过那么多道听途说，我对你的爱爱爱 with love song 已经消失了。我心痛了，你掉下了，你是。
就像那夏天的凉风，吹过我的面孔，轻笑。
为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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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都是你的错。啊，为什么是我的错啊 ？BB， 你不在的时候，我多想让我留在你身边。到底我们的青春住了谁？只能让年轮说。为什么是我的错啊？我不懂哎。
太多时间浪费，太多事要面对，太多已无所谓，太多难辨真伪，太多纷扰是非，在你身边是谁？最渺小的我，有大大的梦，世界向前走，一定只有路过，没有尽头，纷纷扰扰这个世界，所有的了解，只要让我留在你身边。最渺小的我，有大大的梦，我愿意安静地活在每个有你的角落。看起
起来好像不是很开心哎。为什么嘞？为什么啊？你们开心吗？这位小姐，你开心吗？不开心。你们看她摇头。静凯，听说你们听说静凯还会跳舞吗？我会跳舞啊，跳什么舞啊？跳咯。哦，跳舞你啦，跳舞。没有。谁想看 Anthony 跳的？来，喊一下。Anthony 跳的，不要看我跳的，来看我跳，看 Anthony 跳。看我跳舞啊！来，我帮你拿麦，来，跳。有没有一些 music 还是什么东西？还是我给你个拍子了，好不好？ Okay. 就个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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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om。哇，这个音乐老师越来越厉害啊！不错，我没有叫他做东西，他自己在那边弹，他很厉害，真的。OK， 现在我就给一些 technical 的 details 了哈。到现在，如果你 enjoy 我们的 concert 的话，你可以 support 我们在我们的 social media 上面 NUSCAC Voices on Instagram 跟 Facebook。好，什么？有人问问题吗？对的哈，我听到对的。对的嘞，你们什么年代对的？Anyway， 你们 interested 啊？对的，要不要？Voices 没有 Twitter 啊，可是我有 Instagram， 你们有人要吗？有人问吗？ Excuse me， 这个好不要脸啊，这个。OK 啦，我不要整天对话。好了，听音乐了。你们 enjoy 青春住了谁？还有你。成长的冷静，保护
我这个追光者带你回去吧。哎，等一下，等一下，哎，钢琴老师，你可以 pay attention 吗？啊，很好啊，来，我们跳。那我现在怎么办呢？记得我告诉你，穿越时空是会有代价的吗？这是那个代价吗？对啦，可是别担心。我有帮你解决的办法，哈哈！这包袋子里装了一个黑色柳钉，拿着，试下它，你能忘了它？我相信你能找到你的真爱。什么东西啊？这个。觉得自由，有的爱像大雨。
我们都在追逐着生命中的某一束光，某一支词，我们都是追光者。如果说你是深夜的萤光，孩子们为你唱歌，那么我是想要画你的手。Yeah.
候不早了吧，金凯。好，吃下它。BB， 我们永别吧。我不想改变世界，我只不想被世界改变。想起了此刻会不会
We have now come to the end of Image 2018, am I right? Yeah, man. Okay. All right, let us now welcome all the performers back on stage. Woo! Hey, come on. 上来吧，上来吧。别躲了，别躲了啊。Can we give them a round of applause? Come on. Now, here are some people we would like to give a special shout out to. Firstly, our dance choreographers, Carol Chen, Eleanor Lim, Li Jiarui. Next up, we have our 钢琴老师 Marcus Sim, who gives us those impressive tunes you heard during the duration of the performance. Moving on, from our Emerge subcommittee, for programs, we have Anthony Go, Carol Chen, and Celestine Fu. Alright, from publicity and marketing, Alvin Tan, and our one and only Lim Jing Kai. From logistic, Quek Li Xuan, Ong Ji Ji, and Teo Yong Chen. Moving on, our voices committee, publicity and marketing directors, Teo Yi Ning, Wong Shi Hong. Music directors, Mark Wing. And Bu Minghui. Finance Secretary Lao Shimian. Vice President Wong Yuanqing. Teo Pingzhen. President Eng Zubing. Sorry, there was a mistake. So for Image Subcommittee Logistics Department, we have one more guy, Kenneth! Alright, we also like to extend our special thanks to the following groups and individuals. Firstly, we would like to thank our staff advisor, Ms. Adriana Kyung, as well as the CAC committee for your constant support for our production. Next, we would like to thank University Cultural Center, management team and crew, our photographer, Mr. Fang Yuan, and our videographer, Mr. Lester Fu. Alright, last but not least, we would like to express our gratitude to our sponsors, NUS Makeup and Design for providing our makeup services, as well as Love You Florist for sponsoring all our lovely flowers. If you've enjoyed today's concert, do continue to support us on our social media, NUS CAC Voices on Instagram and Facebook. Once again, thank you everyone for attending Emerge 2018. I'm Jing Kai. And I'm Anthony. We are...